放假了，放假了。那我们来签字。哎呦，这两行跟老妈接去了，刚买好菜，说今天去跟阿婆吃饭了，过国庆了啊，所以他已经接好了，我们就直接出发。蒸个鱼，该干了啊！现在先吃第一道菜，外面已经蒸那个鸡了。放菜。这是什么呀？豆角刷，你想不想吃？还有辣椒，明天要去买姜。要买姜是？还要他傻吗？没有打东西给他们。发的。OK， 哇，这鱼亮了蓝的，你看。那个汤呢？熬汤起来的。可以了。卡个机，差不多了啊。小是小哦，有点老哦。打不开。哟。哎呦！来了。吃大餐了！哎，辛苦了吗？不是我吃呀。啊，干杯！哦，好多钱买哦。吃那几十样了。又是一年春草绿，梨花风起清明时。爬楼梯呀！今天清明了，要来拜一下祖宗。今年要发啊！还好做了这个，不然的话难爬上来哦。哎呀！到了！哎呀！这个路都看不到了。那里啊，那里有一个我们套起来的标记。哇，面口感動啦喎！
OK。这样就好下去了。好，放炮！放炮！放炮！来了，这个今天额外加餐啊，真的是额外。哦呦，这个得够大了。够老了这个。甜吧？跟我呀，要一点点。一样，那样一样。对呀。我这要头就来了。mấy một kia là tay cho nó没有，我说这个鹅太老了，那表都乱去。扰乱其中。各位，这个我们要做一点这个酱料啊，酸姜，还有柠檬，这个叫三什么那个了，再配一点紫苏。做先把它全部铺上。来，我们要放一点开水，加点白糖，搅拌一下。加入刚刚这3种，加点这个 ，OK， 放里面，还有小米辣，拍，听一下。搞里面加点冰酸蘑菇，啊，放点生抽。在哪里？可以啊。三妹嘛，咱这个好看啊。哎，配一点花生啊。喜欢就加一点，我是喜欢这种。尝一下。青柠檬，你不能说好吃吧？喜欢的是这里。鸭嘴啊，鸭头。来，我吃一块。鸭脖、鸭头。中药部分全部在这里。看这。有那个好 ，OK。还有一个人卤饭也好吃。你那边哪里有鸭脖？现在都被你看到了，你过来。快点过来。我不在这里了，我换位，我拿一个就好了。我想拿一个哦。啊。这个是一半啊，我拿一个。拜。今天辛苦老谭了，这个好脆吧？
是我家的灶好，好不好？是你买的鹅好啊？哦，不是鹅好，是那个灶台好。又开始吹了，一个个的。来，我们先吃饭了啊，大家一起叫来吃。这个酱料大家喜欢的可以参考啊，就是喜欢加那个蒜米的话也是可以的啊，自己看个人口味吧。我是喜欢这样的。